两位互赠礼物。好，李鲁兄，先告诉一下姚琛，你给他准备的礼物是？是重庆火锅。哦、oh ，让你早点回家，好吃火锅。哦、那么我也不客气了，我送给你两个，第一个是这个。啊、你送给他一个俄罗斯套娃。让你回家早点玩套娃。可以可以，然后给你画了一幅画，俄罗斯的伏特加，希望你回去不要哭，对，借酒消愁。我觉得这个礼物都非常有深意，一定要做足够的热身，两位。好的，希望你们两位给我们带来的是一场精彩的拳赛。好，赶紧热身，一会儿拳台见。